这次梦幻学院季的快闪店，我们以间谍加加酒为主打，那规划了四大合影的展区，大家可以来和可爱的安妮亚一起合照。那也有像伊甸学院入学测验的小游戏，只要通过就可以获得荣耀星星。那我们也有综合 IP 的周边商品，欢迎大家一起来现场逛逛。我们在现场呢有非常优惠的福袋内容，只要680元就可以带走间谍加加酒的抱枕、胸章组以及滑鼠垫。那同时也有像是间谍加加酒的新品，我们这次有一个全新的帽子跟一些饰品的系列，也都非常的精致。